小茹，你在吃什么呀？我在吃这个嘉宝果素葡萄，多汁饱满，非常好吃，有5种水果的味道。这个就是它的果树了，一年四季开花结果的，产量非常的高，适合庭院种植的高大上果树。喜欢种植的朋友关注我。说实在话吧，像这样的火龙果啊，你们在外面买，最少也得花10几块吧，那中间商啊也赚的太多了。我们这里是产地，没您想的那么贵。你送我个小爱心，来我直播间。贫穷呀，真的是限制了我的想象。在你们那边啊，10几块钱一斤的爱媛果冻橙，在咱们产地啊，满树都是。你看看，每一个啊都是这种皮薄汁水足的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你帮我点个小爱心，我呀不让你们花1分冤枉钱。